我的想法就是，其实那边的隔音效果还没有这边隔音效果好。这一家是我住过隔音效果相对好的。就这个老板说什么？没有，老板没说什么，你换个房间就行了。客人。昨天凑巧嘛，你住在那个隔壁的客人可能我的这个桌子刚好挨着他的床，对，中间就隔一堵墙。我是在这个方向，他是在这个方向，刚好挨着。隔音效果都差不多。你经常住这儿，有没有什么单崩的一个房间，在某个小角落？周边没有，就电梯边上。对，问一下。角落的。你说单独一间吗？单独一间。单独一间、2间都可以，2间也可以。晚上要直播嘛，然后要影响到。你要几间？3间。3个标间吗？就是单间、大床房都行。都行，就是靠边的。要不你们住8楼最后面3间嘛？18192米都是单间，然后那个大床房。可以。线下是多少钱呢？线下会员价182。那我肯定要选雅致大床房，啊，便宜了20块钱，雅致大床房，就可以了啊。